只要中美角力，台灣就可以苟且偷安。去年台灣謀獨蔡英文當局串同佩洛西上演一場串訪台灣鬧劇，導致台海局勢急劇升溫。但台美勾連嘅密度卻未有因此而消減。美方又傳出消息，指台灣嘅蔡英文將於今年夏天訪美，並會仿效李登輝嘅行程到康奈爾大學發表演講。有關行程如果落實，勢必掀起新一輪更為激烈嘅台海風波。美國官方喉舌美國之音引述多名民進黨籍立法委員表示，蔡英文已於今年5、6月間正式入境訪問美國，並喺佢曾就讀法學碩士學位嘅母校康奈爾大學發表演講。對此，台灣嘅外交部表示，安排高層出訪一向係佢哋嘅重點工作，如果有具體規劃，政府當局都會適時主動對外說明。對於台灣官方既不否認亦都唔承認嘅回應，外界觀察民進黨當局近期連串嘅小動作，認為蔡英文確實極其希望能夠喺任期嘅最後日子可以高調走訪美國，以證明美方對佢嘅認受性，等頭上得以戴上光環。呢個唔單止有助於確立佢個人嘅聲望同歷史地位，亦都有可能拉抬民進黨籍候選人喺明年初舉行嘅大選選情。台灣嘅駐美代表蕭美琴返回述職後，外長吳釗燮同國安會秘書長顧立雄就接力啟程前往華盛頓，到美國在台協會總部同白宮副國家安全顧問芬納以及美國副國務卿舍曼會晤。據稱其中重點話題就係同美方進一步協商蔡英文訪美行程，而且相關規劃應已接近定案。台灣媒體指，民進黨高層本月初已傳出蔡英文透過國安單位同蕭美琴等管道與美方協調訪美事宜，蕭美琴已帶回美方嘅訊息，因此依例由台方嘅外交及國安官員前往美國作出說明及確認。有台灣媒體指，美方如果接受蔡英文以在任台灣領導人身份訪問美國，台方最希望嘅就係能夠令蔡英文喺國會發表講話，認為咁樣對台灣嘅後繼領導者產生獎勵作用。而另一個選項就係仿照1995年李登輝訪美時返回母校康奈爾大學演講。但其實無論台灣嘅領導人以任何方式到訪美國，美方都係對一個中國政策嘅踐踏，逾越紅線需要承擔後果。李登輝當年訪美引起北京當局強烈不滿同抗議，隨後唔單止召回時任駐美大使李道瑜，解放軍更於1995年同1996年喺台灣海峽舉行2次大規模嘅軍事演習，並且前所未有咁向台灣高雄港同基隆港外海發射4枚彈道導彈，對台灣形成夾擊姿勢，又喺台海舉行大規模嘅實彈射擊軍演。其實美台高層互動越係頻繁，台灣就只會越危險。今年以嚟，串訪台灣嘅美國官員同政客此起彼落，而台方又多次派員到美國磋商軍售同安全合作問題。早前已經有報道指，美國國會眾議院議長麥卡錫今年內仍有意訪問台灣。現時又傳出蔡英文就嚟要訪美，台美加速勾連，只會破壞台海長期以嚟嘅安寧以及台灣民眾嘅利益。